天了，哦呦，大好天了！啊，今天这会儿刮风了，哎，昨天刮了一天风，前天刮了一晚上，啊，啊，啊，怎么说？旁边村子有庙，咱们去赶庙回去今天。哎呀。哦呀，可不要刮风了！这刮风的天气才不舒服。啊！大家好，我是臭臭老爷，脚蹬三轮骑行中国，来自河南南阳，知道你上过的地方。现在大家看看咱们所在的地，昨天晚上露营的地方，这就是昨天晚上咱们露营的，看到没有？在这个广场上。现在咱们所处的位置是宁夏回族自治区中卫市中营县的玉定乡玉定村。怎么样？这个村子怎么样？真的非常感谢这个玉定村的昨天晚上在这个露营的时间，人家给的枸杞自古道，天下枸杞属宁夏，宁夏枸杞属中宁。咱们大家随我一起看看这给这枸杞。另外看到了咱们走进玉定村，这是咱们在车子上拿下来的枸杞，看到没有？这才真正的宁夏中宁枸杞，不错吧？哎呀，多谢热情好客的玉定这位老杨哥给的枸杞，非常感谢，谢谢他。因为咱一面不相识，给人赠人这个稀奇物品，这都不存在钱了，这都是情味重的表现。好了，多了不说，少了不唠，咱们大家随我迎头，咱们走进玉定乡的玉定村。好，大家跟我一起，哈哈，谢谢老杨哥啊！哎呀，这宁夏人呢，这个我热情好客，真的，人家还不按露镜头，哈哈。好了，咱们接着往下看。玉定乡隶属宁夏回族自治区中卫市中宁县，地处中宁县西北部，黄河北岸，东接石孔镇，南临周塔乡。西中卫市沙坡头区真罗镇接触，北接内蒙古自治区阿拉善左旗。玉定乡总面积307.87平方千米，户籍人口15700余人。1949年至石孔乡，1988年更名为玉定乡。截至2021年10月，玉定乡下辖6个行政村。乡政府驻地玉定村。玉定乡地势北高南低，北部山地丘陵，
沟谷交错，中部山前红旗地，南部为黄河冲积平原，越晋区红灌泉镇，直斗区纵横交错。预定乡属温带大陆性气候，特点为冬寒长，夏热短，春暖快，秋凉早，干旱少雨，日照充足，风大沙多，年平均气温9度左右，年降水量平均300毫米左右。好了，因为时间关系，咱们都不再介绍这个预定乡预定村了。咱们现在在做饭，吃了饭，咱们去听老乡讲，这旁边有个庙会，咱们第一次咱们来外地赶庙会，所以说咱们得赶紧吃饭了，咱们去赶庙会去。好了，谢谢大家，再次谢谢这位预定村的老乡赠送的枸杞，非常感谢他，感谢预定人热情好客。好了，今天视频拍到这，谢谢大家，拜拜。祝福预定村，祝福他们，哈哈，再次祝福大家，拜拜。